庙学校里面有早市，那副院长的话，现在在这个会场当中，今天特别请我来给大家介绍深格公司的总经理，来给大家说明一下在大陆的工作的一些事。麦克风没开，麦克风。可以请我来啊，跟大家说明一下啊，这个介绍一下这个徐副总经理。徐副总经理啊，现在是深格公司的这个副总经理啊。深格公司是制作高科技的啊，这个电线电缆啊，还有这个接种复方科技上面的这产品的这个公司。那徐副总在这个公司之前呢，曾经在大陆工作多年啊，包含了在这个鞋厂啊，还有包含了在越南的工作啊。他各方面的资历是非常的丰富啊，他人的在说话方面的话呢，跟我们的演讲也非常的风趣，所以啊，今天大家可以和总监非常收获。特别掌声来欢迎徐副总。哎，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们那个樊教授把我找来这边上课，害我紧张了很久，因为第一个我并没有学术上的很高的专业，第二个我在专业上也不是很有把握，但是他会找我来这边上来跟大家说这些事情，我觉得蛮意外的，可能没有办法帮大家有很给大家很多的帮忙，不过也请大家多包涵。那我今天跟大家报告的题目就是赴大陆工作的二三事，啊，两三件事，啊，如果说按照刚来的时候知道说要讲这么长时间，可能也说不完，那个也说不了那么长的时间，因为毕竟在大陆工作很多事情是很复杂的，也很对大家工作起来也很累的。大家在这边当学生，大家就觉得哎过得很愉快，过得很好。对不对？可是你到大陆去了以后，就完全不是这么一回事，啊！当学生的时候是人生最快乐的时间，哪一天你毕了业、就业，那就这面对真枪实弹的在那竞争的时候，就不是这么一回事。大家一定要有心理上的准备，而且在读大学的过程中，自己一定要有想法，一定要有方向，一定要有自己的规划，要不然大家。到外面工作，你根本摸不到头绪。虽然工作的时候你用的事情跟你现在在读的不一定相关，可是读大学的目的在干什么？学会解决问题的工具。哦，这个问题的工具，如果说你根本没有办法去运用它的时候，你等于是跟以前我们在古时候我们看的武侠小说一样，空有一身功夫，你根本在实战过程中你根本没有办法运用，因为你不熟悉啊，你不会啊，对不对？所以说这是我今天如可以提供给大家一点点的参考，我这些东西只能分享给大家，啊，好，那我们现在开始讲我制作的投影片。那因为我个人的事情比较忙，我礼拜天才从大陆回来，那这份简报是我离开台湾的时候寄给罗老师的，我花了一个晚上时间自己在那边搞了半天。然后请我女儿帮我修改了一下，哦，就发给罗老师了。那回来以后，我再做部分的调整，因为根据现况再做部分的调整，所以说可能投影片上面没有太多的资料给大家看得到，因为投影片也不适宜放那么多东西上去给大家去看。好，那我能够说的，我就尽量跟大家报告，请大家多包涵。那我跟大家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姓徐啊，叫徐刚毅。其实这个名字是我，这个姓我不能批评，因为这是我们家族的嘛。那徐刚毅这就是这个名字听起来太硬邦邦了，哎，因为这是我父亲对我的期望，但是我有没有做到，这是不知道。但是以我的生肖，然后取的这个名字是不太好的。为什么？因为我是1958年生的嘛，就民国47年出生的，那是属狗的，属狗的看到那个刚就不行了。为什么狗在山岗上就百兽欺，所以这个名字实在是不怎么好，
怪不得我经常在这个过程中经常会有很多很多的争议啊，因为我个性比较强烈，所以说往往在这上面会有很多很多的那个。好，第二方面，今天跟大家报告的提纲是啊，个人的简介，还有经历、工作经验啊，大陆工作甘苦谈，两岸民情的问题，还有两岸的情势，还有国际的情势，还有近期事件的感想，还有跟大家的建议，最后的是结语。好，我是那个，我的简介是我是台南二中毕业的哈，那时候我从现在开始讲，我是台南二中毕业的。那时候我们考进台南二中的时候，我跟大家也是一样，也是一进去以后过的日子也是很清闲，很好玩，对不对？第一次我们考试的时候，我碰到一个老师是北京大学国文系毕业的。那个时候觉得考国文系考国文不是一个很困难一件事情啊，对不对？老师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就出了一篇，第一次出了一篇作文题出出来以后，我就开始写了高兴了，写了一大堆啊，写完了之后就交卷了。那我们考完试隔一天就上课，我们考卷就发了，然后一发下来以后，全班最高分25分，最低分有5分，有3分，有2分的。为什么？不是文不对题，也不是写的不好，因为我们都写错字。因为像学习写那个我的徐字，你如果说打勾的地方不打勾，扣0.5，两画应该分开的连一起扣0.5，一篇题一个作文写完了之后，大概会被扣到70-80分，啊，所以说我们那一次我考试考了12.5分，啊，所以说那时候我们在读南二中的时候，那时候。跟大家也是一样啊，那时候我们要升旗啊，要东跑西，东奔西跑的、啊，对不对？早上升旗，早上赶早自习要升旗，那人很多要下楼梯，那我们正好在2楼，那我们那时候下楼梯，因为太晚迟，在抓到会抓到教官也会处分啊，对不对？那我们因为在大家也知道，在学校的旁边那个教室旁边都会种很多龙柏，那我们就跳二楼跳下来抱龙柏滑下来这样，然后后来我们。读了一年书之后，这个在那个二楼读完了以后要换教室的时候，看到那颗龙柏都是歪的，没有一颗是直的，因为都被我们的把它滑下来滑歪掉。这是我在高中的时候的一点点小事情。但是我读的南二中以前是台南的最高学府，就是台湾最高学府是台湾州立一中。那时候我们在进学校的时候，那种学校有体育馆，有棒球场，有游泳池。还有什么？那个台湾现在最就大概是高中里面那个动植物标本收集最完整的一个动植物博物馆，还有羽球馆，什么大概是你想得到的，他那边都有。因为那时候是那个学校是日本人念的学校，全部都是用红砖头盖的，很有名的，在台南市是很有名的一个红楼，现在是改名叫台南二中。因为那时候日本人回去了以后，台湾学生在那个学校毕竟不多嘛。那学校就关掉了，把所有学生就搬到以前的台南二中去了，就是现在的台南一中。那等到光复之后复校，台南二中变台南一中，原来的台南一中变台南二中，这是我们这个原来我读那个高中学校的历史。那在高中的时候，因为也是一样啊，跟大家一样，我们都很喜欢玩啊，所以说在这个读书的过程中，书也没有读得很好，所以说在考大学那时候，我们考大学的录取率是非常低的，大概是13%左右，好，100个人大概录取13个。那时候大学根本没有几家，好，大家那时候我现在记忆还可以记得起来的话，那时候最好是台大、清华、成大、交大，而且交大的时候只有一个学院、两个学院而已，不像现在那么完整，有什么文学、理学院什么科技学院，那时候都没有。然后交大，那过来是成大。那过来的私立学校最好的是叫东海大学、辅仁大学，那还有什么静宜啊、文化啊、逢甲、啊，大概就这些学校，其他的还高雄在医科方面有高雄医学院、台北医学院，其他的大概就没有。在这里面，大家就知道那时候我们录取率非常低，所以说我们那时候高中的那种念法，以那时候就那就应考大学是考不取，这是很正常的，这是应该的啊。后来，但是我后来那时候那时候我们就去考军校，考了军校我就因为我的父亲本身是一个医生，那我没办法，
对不对？我对医生认同感是很差的，因为什么？当医生每天晚上要起床，半夜再冷的天气，病人一来，你一定要起来替人家服务，要悬壶要祭祀嘛，你不能够拒绝病人。那我父亲又在乡下当医生，很多人都认识，所以每天半夜我都要起来开门，我就对那个医生非常恼火。所以说考军校的时候，我虽然说那个报名表是我父亲帮我填，可是我出门以后，我自己又把它换掉一张，去科那个张纸把它换掉，把那个什么国防医学通通把它删除掉。后来就选了中正理工学，考上了中正理工学。那第二点就是第二个学历是中正理工学69年班毕业啊，40期系统工程系。系统工程是念什么？系统工程就是念兵器。我们在学校就念兵器，兵器里面有包含什么东西？兵器里面包含的机械跟电子类的东西合并在一起的。因为你现在的兵器的操作，它不可能只有单单的很简单的一个机械的作用而已。因为现在因为人少，而且做战争的过程中绝对不可能是面对面的嘛，一定是有远距离的。所以说那时候就逐步在发展的过程中，我们就是念电跟机械。可是念了以后，我们都是样样通吃样样松，从来没有一次考清楚的啊，因为都念了很多的皮毛。所以说我有很多同学到最后都会走向偏电机方面或者偏机械方面，就是这样子，就这样演变出来。那我们那个学校毕了业，在那个理工学毕业的时候，大概都是分陆军跟海军，因为海军是偏电的部分到海军去，偏机械类的就分到那个陆军来。那陆军来了之后，我们就会分发到部队里面去，啊，到去做一大堆，先当排长啊、排连营长啊，甚至后调来做逐步的历练，然后再按照你的绩效来做调动，看是要调到连勤，或是要调到国防部，或者调到这个国家安全局，调到情报局，到时候是再做分配，啊。但那时候后来我调了，我两年在陆军待了两年的时间，待完了以后，调到陆军化学兵署去当官，当工程官，然后再后来因为某些因素，我又调回陆军兵工署，再从兵工署再找了机会，有一次最后一次的检讨的机会，我调到联勤兵工厂，就是大家各位隔壁的那个地方。说我在那个兵工厂里面待了20几年的时间，所以说在那兵工厂里面也有很多同僚是由贵校毕业的学生跟我们在一起工作过。我觉得大家在贵校毕业生在我们工厂里面工作表现得非常好，也能够尽心尽力的去做自己该做的事情。那现在我在那个民政科技公司在做事的时候，我们公司也接纳了贵校有好几位同学在那边工作，现在他们的表现也是一也是很好，做的也是很好。你们并不会比别人差，不要妄自菲薄自己，好，这是我简简单单对大家的鼓励，希望大家能够听得进去，不要放弃自己，眼界一定要放得开，才会有机会让自己在这个社会上能够立足，能够好好的去面对自己的未来。你们大家不要高兴，你们现在年纪就是跟我以前的年纪是一样的，对不对？我说那时候我看到在台上讲话的那些老师们都是50几岁，我说我离50几岁还很远，可是一转眼我已经50几岁了，啊，所以大家一定要把握青春的美好时光，对不对？我常讲过，人不痴狂枉少年了，开玩笑，怎么可以这样白白的过日子呢？可是，在痴狂的过程中，还是要静下心来，把自己的书好好念，好，一定要把自己找出来自己的专长，才能够有机会在社会上能够先养自己啊，不能去养别人啊，对不对？不能养别人，最起码能养自己啊，不要靠背啊，对不对？是不是？要不然你老爸又不在，你真的就靠背了。对不对？大家是不是这样子？那如果说你妈妈真的也，你妈妈也不行，你连靠妈都没机会啊，哦。所以说，大家真的只有靠自己。那我讲讲我自己的，我的孩子跟你们大概都是一样大的。我的儿子去念的文化大学，对不对？他在接受国中的时候，反正他也是大概是遗传的关系吧，也没好好读书，对不对？考了高中。又考了西松高中，哎，他那天回来跟我讲，那时候我在巴厘岛，带他到巴厘岛玩，放榜了，同事打电话通知我，
你儿子考上西松高中，哇，我说烂完了，西松高中那你不是嗝屁了吗？西松平常嘛，对不对？为什么高中怎么会好呢？后来我儿子还是去念了这个高中，念完了以后三年以后考上高中，好像没念毕业，没有搞念毕业，考上了文化大学。文化大学四年他把我念成医学院，啊，念了八年才毕业。对，可是后来毕业了，他后来毕业了之后，他去年毕业了，毕业了之后，哎，我发现他自己有一个很奇怪的专长，对不对？对所有的酒类非常的清楚，而且他这个酒怎么来的，这个酒什么成分，这是哪个国家做的，是哪个酒区出来的，他搞得非常的清楚，所以他现在已经被橡木桶挖走，在橡木桶里面当什么，在现在刚进去没多久，现在派到那个门市当营业员，啊，那门市里面营业员里面，他有很多很多的外国人会来买酒，但他的英文不知道去哪里搞来的，他也英文也很好，他就跟着外国人都可以用沟通，可以用英文去跟外国人介绍这酒类的来源，他的什么好与不好，啊，还有他的优点、缺点，还有会不会涩，他是干的 sweet 的。还是不是干的是 dry， 还是有甜的叫 sweet， 他都可以讲得很清楚。所以说他现在他在那边工作的非常愉快。那他我后来问他，他说我问他你想干什么，他说我的目标是要当侍酒师。好，侍酒师需要非常许许多多的执照，需要很多的专业证照才能够去办得到，要不然侍酒师是没有那么简单的。那这一次我在大陆的期间，因为我要跟大家来报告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也去大陆了解了一下，中国大陆也有侍酒师，有上海地区、北京都有侍酒师，他们的侍酒师是非常专业的，而且不是说侍酒师是你只会喝酒，侍酒师不一定会喝酒，但是你能够分，你可以喝一点点，可以分辨东西的好与坏，酒好的坏的，还有是哪一年份的，你都要能够分得很清楚。所以说大家在这边读书也是一样，一定要有专长。不要念完了，专长是什么不知道，只能够去做一些不知道该做什么事，你只能被人家选，人你永远没有办法选择自己，好，这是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下一页，那我的军中之力啊，这是从排长开始，然后对，在调动成就是要排长当完了以后，调到后勤单位就调成工程官，就是负责办参谋、办业务的。这在办业务的过程中，你也知道的，就开始学习怎么去协调，怎么去跟别人沟通，怎么样去推动上级交代的任务。好，不是军中大家知道，你们说一个命令一个动作，也不是这么一回事。你的命令执行的过程中，你还是要去说明、去沟通、去宣扬、去请求别人的协助帮，好，不是像大家想的说了就办就能办得到，这是不可能的一件事情，这是很困难的。然后当完工程官以后才调任成所长，就是后来那时候已经调到就是大家叫隔壁的邻居联勤，那时候叫联勤2020厂，啊，当所长。当所长的时间，我们的单位里面就是负责那个做那时候现在大家的保卫大家安危的天宫飞弹，啊，所有的发射箱的制造，还有天宫发射车、垂直发射架，所有的生产、制造、组装、安装，全部都是我们那边负责的。尤其我们在东引有一个垂直发射架，那时候是我去安装的。虽然说去那边弄了很久一段时间，弄得非常难过，可是我们还是在那边待了45天把它做完了。后来回台湾，现在垂直发射架大概台湾有几个地方，那个地方就不用再讲，但是那个发射架是很难做的，因为大家也知道在外岛什么都买不到，大家等一下讲到最后就知道，你在去过外岛去买过东西，就跟你在大陆工作的时候做的所面对的情况是完全一样的，啊，你要什么没什么，要这个没这个，要那个没那个，可能你在重庆你要的东西可能在浙江温州，你怎么办？这大家以后到大陆工作就会面对到的。你想要的东西可能在哈尔滨，可能在南宁，你就要去想办法。好，
没有可能说让你伸手像台湾一样伸手就可以买到，想到就可以做到，做不到的。那所长当完了之后，当完以后就调到那个我们的那个上一级单位，叫那时候叫连级，叫兵工生产署去当站上校区当参谋，好，那参谋了2年时间，是很累。好，2年当完了之后，又调回来到2020当火炮室主任。火炮室主任当完了以后，我就去当了几个月以后，那时候因为我一直想要退，后来我们那个厂长是上次就是在军备局局长那刘富龙，我们两个就起了冲突。写冲突以后，我就很不高兴的，我说我要考研究所，他就跟我讲，反正你报名你也考不上，年纪这么大了，对不对？已经上校，你考得上吗？我就听了他这句话之后，我就狠狠的读了很久的书，哦，把书通通搬出来，我就开始念工程数学，念我们的火药学，念我们的那个什么兵器工程，念英文，念国文，念那时候还有国父思想，就念这个东西去考。那时候我去考的时候，多少学历看不起啊？啊，这么老了，你考得上吗？哎，我说考完就知道，这有什么好怕的嘞？后来放榜的时候，我第四名考上去，啊，考上了中正理工学院的兵器研究所，我第四名考进去。那考完了以后，我就调回来，那个又调回2020接物料供应室主任。就是所谓的大家采购物料啊，你们生产的时候所需要的用料，说组件、附件、配件，所有全厂的供应，全部都是在那个单位的。那当了4-5个月以后，因为出缺，我就调成品保室主任，啊，管品质、管测试、管所有的刀模具的筹措，啊，又当了几个月。后来就是我们的樊主任调了我们当我们厂长之后，他就把我调升成公务长，管主管全厂的生产。那生产了2年之后，因为我们主任领导的有方啊，所以说我就在这段时间里面又调升了副厂长，又调升副厂长还是主管生产的业务，当了2年以后，调到304厂。304厂去的时候就是负责所有的国军的皮鞋的生产，在那个地方，因为我那三零厂在哪里？在台南。小时候以前我骑脚踏车过去的时候，发现那个厂非常臭，每次一过去就觉得很伤心，怎么这么有那么臭的地方？没想到20几年后30年，我调回去当那个厂长，啊，这个人生的机遇是很难的。可是那个厂也是在我这边把它关掉，啊，关掉就是退伍以后就关掉了，或病变掉，这是我的经历。那我为了跟大家讲，对，我为了跟大家讲说我的经历以后呢，我就把我在学校在读中正理工学院的一些事情跟大家报告一下。大家也知道，我们在读军校的时候都是也是蛮辛苦。我们在65年的8月，我记得很清楚，65年的8月11号到中正理工学院报到。报到完了以后，大家集合整队，把编学号，编完了以后，我们就第一批送到陆军官校去入伍，跟着3军8校一起入伍。我们在那边入，在3军8校入伍的时候，大家也很清楚，入伍的时候根本没有所谓的不用用脑筋，只要你能够去做运动、跑步、攻山头啊、单兵教练啊，就是这些东西啊。大家也知道，陆军官校管得非常严嘛，对不对？那天我们是大高中生毕业啊，每个人我们学校出发的时候，那时候第一次去，我们学校也没有发任何东西，就是拿了一个棉被、一条军毯，还有所有你的盥洗用具，他就教我们用军毯跟棉被把盥洗用具通通包在里面，然后用绳子绑起来，然后晚上把我们送到中立火车站，大家坐夜车到高雄。那时候火车不是没有电气化的，就慢慢 kilo kilo 就到了高雄的凤山车站。凤山车站以后到5点多，我们就在凤山车站集合，带队官带着，我们就等到7点钟，有陆军官校派车到车站把我们接进去。那把我们接进去之后，
大家也都知道，但是官校的老师，官校的对职官是整人是有名的。一进去之后，他就告诉我们，他就做找了一个他们官校在就学的学生，告诉我们示范怎么样把行李上肩，他就表演得非常好，就是站立正站好之后，把蹲下去，把你的那个行李搬上来，然后放在肩上，然后右手把你的那个把你的那个行李装弄好，然后走两步之后呢，他就开始喊跑步了。他跑步，我们就跟着跑。哇，这我们一直跑，跑了很长的时间，跑了十几分钟都还没到。哇，那个我们那时候刚高中毕业，哪有那么好体力呢？哇，看那个行李，我们真的想把它丢掉。真的看了很多营房，可是嘛不知道哪一间是我们的，可是他也不告诉我们哪一间，就在那边绕了营房一直跑，跑了大概十几分钟嘛。跑完了以后，我们就快死掉了。那还我们都是文学校毕业的，都快死掉了，都快把行李丢掉了。他突然间告诉我们到了。因为我们在那旁，他说要进你的宿舍，就是你的寝室之前，在宿舍外面要做行致敬礼，所以要先跑五圈，跑完了以后才可以进去。哇，跑到那边整个人都快瘫痪了。后来我们在那边又待了一段时间，待了几天，来陆军官校的那个时候叫预备班，不叫终身预校，哎，毕业生来了以后，他们的所有的他们官校毕业的对职官全部到陆军官校大门口去迎接他们。一到大门口，下面行李统统放下，用那匍匐前进学校。那时候来了才将近200人，他们的这个陆军预备班的学生来200人，爬了将近1000多公尺嘛。爬完以后，没有一个人身上是完整的，是好的，所有的膝盖啊，所有的手肘啊，全部都是烂的。烂到后来我们在一起在跟同学在一起编队的时候，他们的。手也不能弯，脚也站不直，他们是这样子，这样从那个一直磨练上来的。那我们在那个地方，因为在入伍的时候就在培养我们的服从性啊，对不对？像你们大家都没有碰，我们为了服从就培养服从性。那我们在出操的时候一定要带黑板到野外去。那时候黑板真的是黑板，他就告诉我们这个黑板是白的。那然后他不会点陆军官校的，陆军官校很聪明啊。你问你是黑的白的，他就按顺着老师讲啊，顺着教官讲啊。他就老师教官说这个黑板黑的白的，他说我是在写黑板上黑的，那教官说是白的，那就是白的，对的。那我们不会啊，那我普通高中毕业的去了以后，他就问我说是黑板黑的还是白的？黑的。他说我是白的呢，我说还是黑的，这是明明是黑的，你为什么说白的呢？我开始抬杠，抬杠了之后，我们是那个高地叫463高地。高那大概高度有46.3公尺高，啊，就在山顶上，在那边，那后来我们就被罚滚进了以后，滚下去再爬上来。这个枪，那个我们滚进的时候是带着钢盔，抱着枪，把用两脚把枪夹住，从山上滚下去，就滚进嘛，咚咚咚滚下去，滚下去以后还要起来再上去，他问黑的还白的，黑的，后来三个班长都捶一顿，捶完再打了下去，我们还说是黑的。那时候我们这时候真的都不会做任何的变动，因为他是说要求你做无条件的服从，跟无条件的去面对这些问题。因为什么？他培养军人的那个服从性，说只要长官说黑的就黑的，白就白。当然是不合理的，没错。可是，在那个过程中是这样训练我们。那如果说在训练的过程中，如果说你做出任何一件事情的话，他一定会给你举手指，就举一就是一个基数，一个基数就是20个伏地挺身或者20个交互蹲跳。你一天大概做200个，做300个，大概都是跑不掉的。这个东西做的那时候体力上的负荷是非常大的。那如果说你今天你是犯错最多的，晚上还要出特别操，对不对？晚上出特别操的话，有黄埔十项啊，黄埔十项有很多啊，有什么童子拜观音啊，悬前转坤啊。对不对？推沙望月啊，推沙那悬前转坤的话，就是大家也知道嘛，对不对？对不对？就抓一手抓着鼻子，一手伸过去，然后去摸了脚趾头，就在那边旋转，要转多少圈啊？推沙望月就是在二楼，就叫你在二楼跪在那个什么那个纱窗的那个滑轮的门那个滑条上面，然后再那看着月亮。那什么童子拜观音就是跪在床的那根横杆上面，头顶着床那边，
就像一罚就是20分钟、30分钟，就是还有那个什么呼风唤雨，对着玻璃拿着玻璃对着阳光一直吹，吹到水滴流下来。这是我曾经在那边面对过的，那当然那是非常不合理的，但是现在大家也没有这种机会，现在也不允许有这种可以去的。现在我儿子去当兵，我也去看过他，他抽到冬瘾，在冬瘾的过程中回去，他们现在除了假期不能克扣之外，你还可以自己安排你的需求时间回台湾，简直是个夏令营啊，在这个夏令营在那边弄，对不对？那你家长去还有两次倦怠的假期，你只要每次你父母亲只要一去，还可以在岛上放4天假，不含在你的休假之内，可以出来陪你。而且你们大专毕业了以后去当兵，又扣军训假，又扣这个又扣那个，实际当才9个多月，那受扣掉2个月的入伍假，其实只有干7、8个月就回来了。现在当兵真的是在当那个太平，就在去那个其实真的去当夏令营是一样的。而且现在当兵站卫兵不用带枪啊，只要一个人在那边防止所有的不是你单位的人进来就可以了，其他他也不再管。所以现在当兵人太简单了，不像我们以前晚上白天那么辛苦，晚上还要轮卫兵，轮到我们2点的、3点的一样要钱都要起来站，带着钢盔打着枪就站在那个寝室门口，对不对？还有我还半夜还有人来查哨的，还要说背口令，还要一大堆啊，很多很多的相关的要求一大堆，就是他那时候讲说平时如战时，啊，这个东西大家也都大概都现在要去体会，大概也都体会不到。那在官校就是在这样，在弄了半天，哇，累得我们很难受。我们想说回到中正理工学院一定会很愉快，我们一直很期盼着结训，终于在11月份结训了。我们就回到了11周嘛，11周入伍教育，回到中正理工学院开始上课。那回到中正理工学院上课以后，第一天面对的事情是寝室要打蜡。啊，我们从来没打过蜡，谁家打过蜡？那个时候民国69年，谁家会打过蜡？没有人会打，对不对？每个人都要去买个天工地板蜡，每个寝室4个人嘛，都要买天工地板蜡回来。第一步先把地板先洗干净，洗干净之后弄干以后开始打蜡，而且打蜡不能有蜡痕，不能有刮痕，一定打到发亮，像镜子一样，要不然内务检查是不合格的。好，那我们在学校里面，只要寝室那时候检查内务检查1、2、3、4、5跟礼拜六早上检查6天，只要3个差，就礼拜天一进去就不能出来。我们在理工学院读书的时候还是一样要做这些事情，只是说不用叠棉被了。我们的棉被都是收到那个寝室内务柜里面去，不用叠棉被。但是我们所有的床单不能有皱纹，不能有脏，不能有这个，不能有那个。那下面的那个脸盆，所有的什么牙刷要朝上，要那个牙刷毛要朝外，牙膏的那个什么那个盖子要朝下，要跟那些什么牙刷平行。里面还有那个牙缸要跟那个什么跟那个跟肥皂盒一样要比那个脸盆不能够到哪里不能歪，哎，都是这些东西。鞋子放床底下只能放三双，后跟线要对齐，不能够有怎么样，都是那些。那放书架上面的书由中间往外，由高到低，由厚到薄，哎，天天都是在忙这些事情。那只要有一个不对，就是打一个叉。那打一个月，一个礼拜只要3个叉，就这个礼拜就进组。好了，那我们在理工学院，那时候理工学院那伙食费那时候还有学生加级，那伙食费是算很不错的。晚上我们就会我们学校用伙食费就一人发了一瓶克林奶粉，对不对？大家也都知道，克林奶粉的话就是晚上让你补充营养，一每人发一瓶。那我们那时候跟大家一样啊，都是年轻人，也都蛮懒的。你猜我们另外怎么喝的？对不对？你猜，如果说你这样喝掉，你要怎么喝？大家怎么喝？大家一般是想着拿杯子泡啊，加热水啊，对不对？那我们为了不洗杯子啊，我们怎么喝呢？对不对？反正也有发方糖，也有发牛奶啊。如果说不喝牛奶的人，就把牛奶捐给别人，啊，就捐给像。比较
在读高中的时候有女朋友的啊，甚至有以前在外面已经结婚啊，那是不能够结婚啊，就捐给他拿回去给他孩子吃啊。那我们这到底药不能怎么喝？那很简单啊，对不对？先丢一颗放到嘴巴里面，然后再舀一勺牛奶，再喝一口水，对不对？就在嘴巴里面把牛奶跟放糖搅和完了以后，把它吞下去。对，这就是我们在留学不洗杯子的喝牛奶的方法。有些人不愿意洗那个杯子啊，就一口方糖，一口奶粉，对不对？一口水，就这样把这个牛奶喝下去，就这样子。我们就在留学就是这样子。那每天早上六点钟起床。啊，然后6:20早点名，6:30开始早自习，7:20吃早饭，7:50要通过警戒线，因为要上课，要通过警戒线，没有通过警戒线的抓到一次也是一样就禁足，对不对？那上课每一堂必点名，而且不能睡觉，每一堂一定有教官，一定有你的对职官来、院部的来、校部的来，还有指挥部的来点名，啊，溜课都溜不掉。那我们上课是从礼拜一的早上。两节朝会就是院会朝会之外，从10:00开始一直上到礼拜五的晚上，礼拜六是上政治教育，礼拜六的下午是劳动服务，然后礼拜天的早上才开始放假。对，就这样，我们就在那一段时间就在学校里面，中庭学也是一样，假日出去跟大家也是一样，也那时候我们最出来最大的乐趣就是到万国戏院前面，对不对？那时候有道具电影，那时候我们算军人嘛，道具电影，那就去看电影，看完电影以后就去逛街，要不然用女朋友去交女朋友。那慢慢大家熟了以后，慢慢2年级、3年级以后，哎，那时候最流行的是办舞会，对不对？那时候办舞会台北市警察会抓的，那时候办舞会有很多人有跳楼的啦，有从2楼跳下来的啦，有人被警察抓到警察局去登记的啦，啊，还找人去讲情的啦、求情的，再拉出来的很多啊。对，不一而足啊！在这个过程中，是大家，是我们这一样是大学的生活。那时候我们最多的女朋友，我们学校交女朋友交最多哪个学校？就是明传商专嘛。那时候现在明传大学，还有实践大学。那时候那这两个都是女子学校，那我们是男子学校，所以我们的女朋友来源大概就是这两个学校最多。那其他的学校都有男生啊。对不对？他们也比较不容易找到那么多女生，因为我们班上一般有三十几个，那军校都是同一天放假，也不可能像你们可以3、5个一起郊游，不会啊，都是礼拜天一出去，全班一起出去啊，一去十几个，你说哪里有女生可以找到十几个的？没有啊，所以说我们班上，对不对？对不对？到现在为止，我们班上28个毕业了，统计这两个学校的大概有将近20人跟这两个学校结了婚，他们教一样啊，跟大家都一样，都是大学生嘛，都是年轻人嘛，所以说教的方向，那时候的方向就是这个样子的。对，最多的就是那时候还有一个比较少的是台北护理学院，台北护理学院的话是也是女生为主，反正比较少。后来毕了业，好了，那4年级慢慢就是在慢慢的从神仙老虎狗嘛，那1年级是就是当狗啊。慢慢往上升嘛，神仙老虎狗就慢慢一直2年级上去就比较轻松一点，因为学长就比较少了，也比较少啰嗦了，也事情也比较自由度也比较高了。那2年级是课业最重的时候，我们每天上课一到五都是从早上8点到下午5点都是课。那时候军校你也知道，我们总共毕了业的时候，我们总共修了168个学分，那学分怎么来，我们自己都搞不清楚。那时候所有反正必选必修，没有什么选修，没有什么必选，全部都要选，全部都要修，你一定要去上，不上都不行。啊，军校就是这个样子，反正带队上课，要不然通过警戒线，那连阶级那个旗班越低，你就要上课上得越早，没有人可以离开的。大家都，我们就是这样，就是在这个大学就是这样子，懵懵懂懂，浑浑噩噩就这样过来。过来之后。毕了业了，就是毕了业了，大家抽签啊，啊，一抽签，跟大家一样，以后大家当兵也是要抽签，对不对？一抽签，有人金马奖，有人台湾本岛，有人调到东引，那时候叫旧址部，对不对？那时候我一抽签抽到陆军第八军团93兵工区，啊，就当排长。到了部队以后，哎，那个部队那个我们那个单位就在那个。高雄凤山的卫武营，
在那个高速公路边上，那时候刚从台北调下去，要当学生，哇，那个时候到部队去非常不适应，那个适应期是非常长的，就跟你们以后要去外面工厂工作的时候适应的状况是几乎是相同的，好，因为你们在学校读书的时候没有这些人的问题，没有这个事的问题，你只要把书念好就好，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单纯，你根本不需要花太多的脑筋去面对你这些身外之事。可是你当了排长之后，所有的从早上起床点名、开饭、出操，对不对？还人数的清点，晚上的街舞请卫兵的排卫兵、查卫兵，对不对？还有部队整个安全、整个运动车辆的派遣，都要你去执行官去负责。当初那个时候根本刚开始的时候，那一开始的时候觉得那也不难嘛，对不对？当你去面对的时候才知道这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因为你要注意到这两个兵在一起加卫兵的时候，如果他两个兵本身有冲突的时候，你要注意到要把他调开，你不能跟让他们两个上下交接班。如果上下以前部队有很多枪案的发生，就是因为上下交接班的，就是因为上一班吃下一班，下一班吃上一班，造成的心愿累积久了以后，突然间，这个平常非常奇怪的。如果说像一般来讲叫你去打靶，你要打到红心不简单吧，对不对？可是，在出这种事的时候，一看那个卫兵又是老兵来了，对不对？要来接我的，卫又拖了半个小时才来，对不对？看着他就很不高兴，已经积怨已久，他就会站在他的卫兵岗上那边一喊，假如说一喊喊徐刚，你说干什么？就咣就一枪了，这一枪一开以后就中，很奇怪的，这是非常奇怪的一件事情，对不对？所以说当了排长的时候就这些事情啊，你以后你到外面去工作的时候也是一样啊，对不对？不相同的领工、不相同的组长、不相同的有机缘的，不能让他们在一起，哦，就在部队里面，就那时候看高速公路的车子一辆辆跑，那时候女朋友也在台北，对不对？刚从台北调到南部来。天天晚上只要晚点，你说看到那个高速公路的车子，看到外面的高速公路，人心就飞了。哇，这个日子真难混啊，对不对？就在部队里面。那在兵工部队里面，你不要以为兵工是很轻松的一件事情。在我们的兵工，大家知道的，那很多的武器装备都来自于美国、美元，或要不然是国造。兵工部队都专门在修这些装备，是非常繁杂、非常复杂的一件事情。除了出操之外，你就是要做车辆的维修、兵器的维修，还有什么所需要零附件的补给。那我待在那个连是那个时候，那个现在我们中是台湾的部队已经改编了，已经没有像以前那么分的那么细，跟美军一样。那时候我们那个部队是那个兵工96动标直接支援连，直接支援连是什么呢？跟大家讲一下，那兵工的编号是9开头。大家也学这个东西的，你在学工业类的，如果你当兵，大很多都会分到兵工连去。那九开头，九幺连是什么？九幺连是战那个什么战车的，啊，九二是汽车四级连，九三的是那个什么补给连，九四是汽车四级连，补给是九四是补给连。九五是后送盘，九六是直接支援连，九七的话是汽车，它是三级连，就是三级保修。啊，九八是什么？战车连，战车保就专门修战车的，就是有这种八种分类。那我们的九六的，大概一个连上有180几，哦，那个连有180几，那然后所有的运输车辆。连大中小车还有工程车加起来快50辆，好，就是那180几的就要负责这50辆车子的保养，跟每天25的发动，还有个人的保养、洗车、擦车、保修，还有别人的事情，哇，别单位我们还支援下级单位，那就已经够繁杂了。那我们还要参加兵工测验，还要参加师对抗，那我们在。这我在那个部队的时候都有参加过，好，这四对抗大家很清楚，四对抗它不是说你部队拉出去就开始，四对抗是就是说北军团跟南军团对抗，那你就要先集结，
先集结之后就把你部队像台南部的部队就搬到陆军的炮校去，啊，陆军的炮校在那个台南小东路的陆底，那边有一个老炮校，那所有的部队都往那边集中，集中完了以后，那每天都做训练之外，就叫你挖伞兵坑，对不对？每天每个人要挖一个伞兵坑，早上挖完以后，晚上要把它填回去，啊，明天再换个地方再挖一个，啊，就在那边重复不断的做这些事情。训练的时间大概有30几天，30天完了以后就才开始吃对抗。那在这个过程中，大家知道那是真的是烦不胜烦。我们天天就挖那个伞兵坑，天天就在那边跑步，天天就在那边擦车子，天天就在跟长官做简报，天天就在跟所有来指导的人说明我们现在准备的进度是怎么样。好了，这个很繁杂的时间过去了之后，你一步搞得人仰马翻了。对不对？开就四月份开始之后就开始就是，那部队开始出动之后，我们就要去架设支援基地。支援基地大家也都知道，支援基地架设以后，我们什么时候出发呢？一定早上3点钟才会出发。早上3点钟出发，那做什么事？对，把车队带到你的定点，你的那边开设你的兵工指挥跟支援基地，那我们就去那边。去那边第一件事情也是挖伞兵坑啊，还能干啥？对不对？那然后他就告诉你，他就下指导了，开始下命令了，下规定了，叫你前进啊。那我们在那边的时候，晚上那早上3点钟，是2月底3月初的时候，就是冬季跟秋季交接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的你也知道，那时候我们穿的夹克薄薄的一层，那我们在做那所有的那时候所有吉普车都是151的嘛，对不对？那我们坐在车上，只有赶快，所有的前挡风玻璃也拆了，篷布也拆了，就是一个战斗车辆，上面就是有一个电话机这一类的东西。那我们上车会冷啊，怎么办呢？就把棉被搬上车，把人包起来，是这样子。后来那时候那样很费，那这个演习是非常累的一件事情，有时候甚至染在那不能睡觉，驾驶也不能睡，大家都不能睡。有一次我们突然间开到一半的时候，突然间我们闻到有草的香味，也有水的味道，眼睛一张开，我们那部车已经翻到稻田里面去了。哎，这是在那个在整个的过程中是，就是大家大概也很难体会得出来。只是我现在提供给大家分享一下说，说那时候我们部队在做的那些事情，演习就是这么一回事。好了，在演习的过程中要回去了。那我们工程车因为都是我在看工程车，它上面喷的漆还隐隐约约可以看到 US Army。 后来我们才知道，因为那个车子是美军在打韩战的时候打完了以后拨交给台湾使用的工程车辆。那在南部那个时候，在南部的话，我们因为从台南要把车队再移回去，那我们一定会把有刹车的车辆放在前后两辆，没有刹车的车辆全部往中间集中。那如果说那时候那南部呢，在只要在省公路上面，只要那边的老百姓只要听到军车在吹哨子，每个人都跑得非常快，因为他知道军车没有刹车来了，你只要来了，你只要听到军车在吹哨子，他们就很紧张。不像现在军车要出来，没有刹车你敢出来吗？谁会愿意帮你开？可是我们那个时候就是这样子开。那然后很不幸的，我就在那个时候，我就坐在那部车辆上面。那部那时候没有刹车的，就坐在那部车辆上面。那后来就在台南空军机场的外面，我们5、6部车就撞成一团，我是中间那一部，我就被挤在那里面。当我挤在那里面以后，车子都变形了。那个工程车一部大概有40-50吨啊，有5部撞成一团了。那就。我挤在中间那一部，带着钢盔头撞前面的那个挡风玻璃，我也不知道撞了几下。后来我被人家从那部车子里面拖出来的时候，我眼睛张开的时候看到我前面都是红的，我什么都看不见。那个时候是早上的7点多，因为我们早上出发，车队要回驻地。那时候来，我说那时候台南现在的桃园陆那个国军的桃园总医院。是那个时候在台南的小东部那边，就在炮校附近。当我送到那边去的时候，
我张开眼睛看了，又有很多人要来考军校。那时候我心里想，你们这些傻瓜，你没有看到你们的学长撞成这个样子吗？你们还敢考吗？那时候后来就送到台南八一四总医院住院。住院了之后呢，就因为你这样这受了那么很严重的撞击之后，我的头肿得跟一头那个面包一样，像一个凤梨一样很大，那个帽子那个什么都戴不下。后来就住在医院里面，住了第三天之后，我后来起来，那时候还第三天还站起来，然后去照镜子，突然间发现到我鼻子是歪的，因为在撞的过程中把鼻梁骨都撞断，撞断了之后鼻梁骨是歪的，鼻梁骨是歪的，我跟医生讲，医生就说让我帮你会那个什么会诊一下那耳鼻喉科，耳鼻喉科就把我叫到他的诊间去了之后，我后来有因为有小病人带我去，带我到诊间，那是我的部队的那个传令带我去，带我去了之后，那个医生跟我说你鼻子哪里歪。我说我鼻子，你看照镜子啊，就是是个 S 型啊，那时候是个 S 型啊。他说哪里歪？没有啊，好漂亮啊。我说有啊，有歪了，我摸的是歪的。那你来让我摸摸看，让一摸。因为啊，那个我们的鼻梁骨它断掉了之后，在两天就愈合，你可以摸得出来就是歪的。好了，他说哎，果然是歪的嘞。那是巴黎是国防医学毕业的医生，他就拿了一个像那个什么那个像我们的夹电线那个尖嘴钳，伸到我鼻子里面去，什么东西都没打，就开始拉。开始你就歪的嘛，把你搬回来，这怎么可能搬得回来呢？对不对？一搬就喷血，一搬就喷血，喷到最后就受不了。那时候我正好我家住台南啊，对不对？我实在被他弄得已经受不了，已经把我搬了两天了，鼻子都没动，血喷了那么多，那我就打电话跟我父亲讲。那我父亲因为以前当过军医嘛，我父亲就跑到医院里面来找我，进了病房里面，那个病房一个病房十个人就躺在那个像那个集中营一样，一个人病房就躺在那边。我父亲怎么找不到人嘛？那因为那个肿的脸都是黑的嘛，都凹陷啊，对不对？那然后就我父亲在用叫的，叫徐刚义，徐刚义，我一叫听到，哎呦呦，我在这里，一看我那个样子，我父亲就哭了，你知道？那时候我父亲五十几岁，他就哭了。他说：“妈，你个死孩子，为什么撞成这样都没讲呢？”我说：“我站不起来啊。”我说：“我也不想跟你讲，讲到时候你会担心啊。”那时候整个脸都是黑的。后来我就给我搬出院，我搬转到三军总院去。我才从台南的八里四总医院，用军方的转诊的方式转到台北的那个就现在的三军总医院。那时候三军总医院在哪里？在那个汀州街那边，现在搬到内湖来，在汀州街那边。后来我转了三军总医院来以后，我是三军总医院里面最病情最轻的一个病人，是因为只有鼻子嘛，对不对？还有胸部挫伤而已，啊，休养一个多月以后就好了，好了以后才能开刀啊。病，你身上有病的时候，不是说你说开就开的，一定要等到你完全复原定位的时候才开始安排开刀。那我们在住在三军总院的五病房，那个三军总院五病房，那个时候五病房是稍那就是那个整形外科病房。大家听到整形外科，现在就叫医美啊，对不对？医疗美容。可是那个时候不是，那个时候是功能重建，啊，是一个功能重建病房。功能重建病房是什么东西？就是像你断筋啊、断手啊，任何一件事情。就到整形外科去，把你手指头要把你整形，要把你整得漂亮啊。那时候我就住在三军总院，那我们那个病房里面就是那个整形外科的有12张病床在外面，里面的叫烧伤中心，啊，那边就也是6、7张病床在里面。那是我是那里面最病情最轻的，在我隔壁的有被在修工兵修推土机，因为不小心焊接了他的油箱爆炸起火的一个很年轻的小朋友，在那个地方，然后被烧伤。烧伤之后，大家知道，烧伤不是说烧伤治好就没事喽。他烧到脸上，烧到脸上之后，因为他的嘴唇这边也被烧到了，烧到以后他就会长肉牙，长肉牙，他一段时间肉牙再长上来，你嘴巴就张不开，嘴巴张不开你就没办法吃东西，所以要回来整形外科。把你的肉牙剪除掉，剪除掉以后再贴上你的皮肤，叫植皮，让你的皮肤都恢复正常。如果说一次不好，就要两次不好，三次，好、哦。那你的皮从哪里来？从你的肚皮上面来，好、哦。肚皮上面怎么？那你的皮，它为了要减少使用皮，它怎么办？它就帮你的肚子打气，让你肚子像打了跟青蛙一样胀起来，胀打了3天之后胀很大，皮肤松了之后。用有一个就像那个刨刀一样，他要取皮，要取多长，要取多厚，调好就在你肚子上面就划过去，
一滑过去之后，一层皮就像那个抱到抱那个木头一样，就全部就起来了。起来之后要用，假设是要用一半，剩下一半把你放到冷冻库里面去，等到下一次如果有需要，它再拿出来再用。啊，那时候是我，因为是我手脚都能动，只有鼻子有问题，所以说这些人在上，这是所以说我说他们在做治疗都很多要跑去看，还有的也是工兵的，他开车子被侧边被他开推土机，侧边被他们的工程车撞了，撞到最后，那个人他已经在那边住了，那时候当兵是两年兵跟三年兵，没有人像大家现在这十一年，就十一个月就能退伍。撞了以后站也站不起来，在那个三军总医院已经住了十一个月了，只能一般一般的出去，一定要坐轮椅，啊、哦，大概就在三军总医院那边混。还有的是在马祖外后送回来的，他玩隐性，啊、哦，大家不要当兵的，如果还没当兵要去当兵，隐性不要随便乱玩。隐性虽然没什么炸药，但是他觉得没事啊，玩啊，没想到隐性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铜丝。那引爆了之后，铜丝散开了之后，炸伤了所有铜丝在他脸上，也送了三军总医院。还有另外一个，那有病人更好玩，他是炮兵，他要出去的时候，他一定有水车，就是说他那是实勤兵嘛，实勤兵他有一个后面有拉个水，那时候有拉个水车，那水车因为他的轮胎里面不晓得为了怎么一回事。不能动还怎么样，他伸手进去勾那个到头的轮毂的外面去勾，没想到一勾的过程中那个轮子动了，你知道吗？一动的时候一拉出来来不及了，手指头只剩下这个小拇指上面只剩下骨头没有肉，对，那就送到三军总医院。三军总医院那为了让你长肉怎么办呢？就在你的锁膝部割开，把你这个手指头缝进去，就这样子。他每天就是手粘在他的锁膝部里面，就这样每天都这样走。这个缝多久？要缝一个月，让你的这边的手指小拇指的肉长出来。这就是一种治疗方，长出来之后再从你肚子上取皮，再把你外面的肉包起来，就是叫植皮，把你肉包起来。好，所以说在还有在那个地方，我在住的过程中也可以碰到很多小年轻的小朋友，也是大学毕业的，他那时候不知道是不是。不要台中东海大学毕业什么，他去扫那个水塔，一扫水塔之后，突然间发现到有好像有一股电光从他的手表进去，从他的背后出来，然后他是不要去哪里摸到高压电，搞不清楚，就这样，就送了三军总院。三军总院来了以后，他就住到烧伤，就在那是电烧伤，就在进了烧伤中心去，那个电进了我们人体里面。它会从不同的地方出来，如果从心脏出来，你的心脏就爆掉，你就没救；从你肾脏出来，你肾脏就坏掉；从你的肝脏出来，你肝脏就坏掉。它很幸运的从背后出来，从手表这边进去，从背后出来。可是住了三军总医院烧伤中心以后，三天之后，他的手指头就开始发黑，啊、哦，一直往上走。那医生要马上截肢，一定要截肢，不截不行啊！不截的话，整到最后整只手要拿掉。后来截肢要怎么截？就在你进去手表那个地方的上两寸截掉，整个手锯掉。当你是一个很完整一个人，四肢健全的人，当个兵去那边受了这种伤，然后进到开刀房去把手截肢出来以后，你说他会有什么反应呢？当然是很难接受的。他出来的时候，我们看到他出来的时候，因为截肢嘛，一定是完全麻醉，你知道，就是全身麻醉。出来的时候，我们看到他好像绑了一条猪在床上面，你知道，我说为什么要这样绑？后来当他麻醉退掉醒过来的时候，看他手没有的时候，那个时候人心没有办法接受现况的改变的那种心理上的反应，是你们都没有办法想象的。那可怜啊，那真的那种感觉上，你都没有，真的你没有看过那么可怜的一种哀嚎的声音，那哭的那个简直是好像很难以形容。他少了一只手，那烧伤了以后。送到那边去以后，不能盖棉被了，会冷，不能盖棉被了。他就像那个有在养小鸡，为了保暖，上面是放了一个灯在上面，要保暖。而且一个烧伤，它会流失水分，因为不能够盖棉被，会贴到里面。他一定像个鸡笼一样，上面把棉被盖在上面，然后就在那边做这方面的治疗。治疗好的时候，如果皮肤慢慢慢慢在恢复的过程中，
每天要去一大早就要洗澡。那洗澡的西医的治疗烧伤的话，一定是用刮的，你知道吗？把你皮肤上面的结的痂要把你刮掉。那时候那有多痛，你知道吗？所以说那个时候每天早上我就把我的那个同仁能够逃命的坐的轮椅，我就把风马推到外面去，你知道吗？因为没有人看在里面，那个声音跟杀猪是没有什么两样的，你知道吗？一定把你抓进去，泡在热水里面，拿那个就是很钝的那个刀子，那个刮板，你知道吗？把你从身上看你哪里受伤，就从那边开始刮。那刮的那个血本来是无色的，刮出来都全部都是红的，那血水都全部可以渗出来。那刮完了以后再上药，上药以后隔两天又结痂了，再刮。哇，那真是那如果说刮了没问题之后，开始穿那个就是烧伤的那个弹性衣，就开始把你捆住。那捆住之后要干嘛？捆住之后就是让你的肉芽不要增生，不要乱长，不要长得高高低低，像月球表面一样。那以后你要洗澡就要带牙签进去，里面有累积脏的东西，你要用牙签把它挑出来，要不然那边会发炎。那这时候后来我在那边住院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八军团有一部油罐车在八军团那个地方翻车下去以后，那个油罐车就爆炸，那驾驶因为被油罐车压住爆炸，当场烧死。那个车长就是压车那个人，他被压到腰部，爆炸以后烧起来了，他才因为翻下去他吓昏了嘛，烧起来了发现很热很烫很受不了，他立刻开始用两只手扒那个下面的土这样翻，就一直硬扒。你那时候人求生意志多强，你知道，啪啪啪跑出来了。但跑出来以后下体就严重烧伤了。严重烧伤的时候，送到八零二总医院也是一样啊。八零二总医院那时候没有烧伤中心啊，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啊。就是那到那天晚上，他妈妈从台北飞下去，然后开始处理，用直升机送到三一总院来。送三一总院来以后，那个主治大夫跟他讲了一句讲话：你要有心理准备，我一刀划下去之后，你大概就会昏过去。当他一划下去以后，那个所有的血。他被烧伤以后，那个关节是没法弯曲的，好，每天都是过得真的蛮可怜的。所以说，大家以后当兵一定要自己注意。有工伤事件发生之后，对大家都是一种非常严重的伤害，这个不可以轻忽。尤其现在工业社会里面，所有东西都是跟火啊、跟电啊都会有相关的，机械上你只要被扭到也是一样，很难看。然后他每天一洗澡一定会带牙签。当时我头天我也不知道，带一张塑料椅子，带牙签。我说你进去干什么？那时候我在三立总院，他说我进去一定要慢慢洗，洗完以后要把它挑，把里面的东西挑掉，不挑掉隔天就肿起来就发炎。那我觉得那时候在三立总院住了几非常非常长的一段时间，再从三军总医院开完刀把鼻子都整形了以后，现在鼻子还是歪的，才从三军总医院出来。那只要经过手术治疗的东西都不会恢复原状的，也不会恢复原有的功能，能够恢复八成都已经非常的不错了，大家不要轻忽这件事情。是真的不能够，最好不要去住这个院。住这个院以后，你会造成你们自己本身上非常大的伤害。那这是我在那边，后来治疗完了以后，就回到部队去了，对不对？大家那时候我也是，大家也知道那是年轻嘛，气盛，刚从军校毕业没多久。后来我就调到八军团，有那个驾训队，就把我调到驾训队当副队长。那驾训队副队长在那个大树那个佛光山下面的四山炮子部里面，四山炮子部那所有的人员都来自于各部队需求。那时候会开车的不像现在那么多，大家都会开，那时候会开车的毕竟不多，所以说到部队里面一定要训练出来那些驾驶员，让大家能够有机会去把当那个战斗车辆的驾驶。那我们就在那边。住在那边，每天就在佛光山到大树的这条路上开过来、开过去、开过来、开过去。那一开始兵刚来的时候都不会驾驶，就叫他
就拿带着小板凳，带着脸盆，脸盆当什么？脸盆当方向盘，小板凳当成驾驶座，就在拿了个脸盆就在那转，告诉他说换挡，他就在下面这样的换。那时候没有所谓的像现在那么好，有这么多的模拟的东西，那时候没有，就是用最土的办法，就是用那个脸盆啊板凳就这样就转就开始弄完了之后，基本上做完之后就上车开始，然后开了一个月之后，在那条路上开一个月之后就开始开长征，啊，就从高雄开到垦丁，所有驾驶全部上车，就是一人开一段。哎，就在那个地方也是一样，那时候就在车程的地方，我们就出了一个大车祸，啊，那时候部队就出了一个大车祸，那一部车子跟着一部载那个车子那边载石头拼装车，两个撞成一团。撞成一团，那部车子一修完，我们单位的伙食费都快修光了，大概修了十几万，那时候修了十几万，那部卡车，那个2吨半的卡车，修了十几万，费了好大的力气，才把修好。好，那这是我在部队里面比较惨烈的事情。然后在部队两年待完了之后，我就调回了。我那时候我们在理工中的理工学院毕业的人员，就要调回，叫后调，调回陆军后勤司令部，对不对？陆军后勤司令部在龙潭，我调回，因为我是兵工的，还把我调到化学兵出去。化学兵出去了以后，我把我调到哪里？调到了关西的，现在以前有个叫金鸟乐园的后山，那边有一个叫做。第五代养部，好，就是陆军第五代养部，这属于化学兵的。那我们那时候那第五代养部，那时候我们盖那个军方盖房子，没有人在管地基，没有人在管结构，通通没有人在管的。只要国家核定，只要军方核定的预算，军方核定的图样，就随便找人来去盖。后来盖了房子盖好了以后，不然突然间那栋房子全部倒塌，还没验收，人员还没搬进去，那栋房子全部倒塌。倒塌以后，我调到陆军第五代养部，在第四代养部的时候，那我们所有的人员进驻到那个洞窟里面去。那洞窟里面去，大家知道，那洞窟是非常潮湿的，那是不能住人的。可是那时候我们还是被派到里面去住啊，对不对？早上起床之后，那个摸起来背上都有点湿湿的，潮潮，非常严重。那白天起来要上课要去上班呢，只有把那个拿一块塑料布把那个棉被把盖起来。那然后是就在那这样过着日子，然后我们那边没有自来水，大家是没办法想象的，汽车没有自来水，没有自来水的话，部队成立了那干嘛呢？那怎么办呢？我们那个营长是一个阿美族的大哥，对不对？就把山泉水拿下来，每天就用那个山泉水打到山上来煮饭给我们吃。那时候煮出来的饭米是白色，煮出来的饭是微黄色的。可是每个人只要放假回来，中饭吃完了之后，晚饭就开始拉肚子。后来我在那边待了几个月嘛，那我觉得奇怪，大家怎么会拉肚子呢？我就跑到上面去看那水的源头在哪里。原来那个水的源头是金鸟乐园的，他们的那个什么，就是他们洗手间流下来的水。那么我那个营长，那太把拦下来，一样做，照样煮饭，照样炒菜，就叫我们吃那些东西啊。后来。真的是很受累，后来还好，隔了两个月以后，我调到旗山，就是现在的那个旗山那个沟坪工地，就在第陆军第八军团的后面，就甲仙附近那边做第五弹药库的监工，去那边也是一样啊，也没房子住啊。那时候征收了土地之后，把以前征收完的房子的外面，把那房子比较好一点，窗户都没有了，我们再想办法再把窗户。去不要去哪里找啊，都东弄西倒的，把那窗户装起来，想办法再找一块门，再把装起来。我们三个人就住到那里面去，那每天给我们多少钱？90块啊。对，我们三个人在吃饭呢，一个人30块嘛，你的伙食费就是90块，你们三个人就90块，90块要柴米油盐酱醋茶之外，还有瓦斯啊什么，全部都在里面。你说那时候我们怎么吃？对不对？哎，真是我们那个还是一样啊，就在那边监工啊。那又要盖房子啊，有什么东西就在那种第五代养部，但是现在大概都兵变掉了。好了，那实在我那时候已经待着才受不了，因为我父亲曾经当在那个陆军的第四十六师，现在他那个师部在枋山，啊，
在屏东坊山那边，从外岛回来调访山区。那时候因为那个蒋中那时候有一个总司令叫蒋仲明，那是我爸爸以前的副团长，写了一封信给他以后，哎，很快大概一个礼拜就把我又从陆军的化学兵署调回了陆军兵工署，调到那分发到新店的武基处那边，哦，那边就比较正常，那边比较正常，那边就话有房舍，但是房子虽然老旧，可是有房舍有那个就比较好一点，但是还是一样，就是做开始就是我们当工程官的时间的那一段时间就开始做这些事情，大家就是跟大家协调沟通。那时候陆军也一直想要说把所有的生产，虽然说没有办法用很多的钱让它自动化，但是他用很少的经费让做局部的改善，像排气呀、啊，像对人体有害的物体呀、啊，像这些表出啊，都用半自动化的方式来解决。那时候我就负责那项业务，在那边跟署里面联络，跟下面的沟通，怎么样把这件事情做好。在那边待了9个多月，后来那最后一批要轮调到连勤的时候，好有幸，我知道最后一班车搭上，调到连勤2连的时候。到连勤二连的时候，我刚去一个礼拜，我们这个厂长实在太看不起我了，不是这个，还有以前的厂长比较老，那个厂长过世，叫先勤案。先勤案的话，那时候就叫暂时扩大生产案，哎，又要盖房子，又要买机器，又要买什么材料，所有东西全部集中在那个案子上面。那个案子我总共搞了6个月，我为什么对二零二那么熟，就是因为那个案子的关系，炒地皮、买东西、盖房子，所以跟以前你们的学长在以前叫中华工专嘛，对不对？这叫中华工专，在2023很多学长就在那时候慢慢的变熟了，就在那边就搞这些事情，好，慢慢搞了两三年之后，我又调到所里面去历练我们的那个生产线，就是冲压件啊，还有旋形件。旋形的话，像我们现在一般来讲，像美国系列，他在做很多那个像桶子啊什么东西，用冲压的，用高吨数的2000吨或5000吨的冲压件，冲压出来那个像那个桶型啊，那还是什么锥形。但是我们那时候工厂是用德系的，用旋形的，用3个轮子去顶一个那个弓箭跟一个模具把它旋出来。你不要，大家不要看那个旋，在旋的那个过程中，在用紫铜的，虽然比在铜内算软，旋完了之后它的厚度要达到你的标准，那旋出来不再加工的，它的厚度就是达到一定的标准才能够去在弹药上使用，而且要量测的，哦，不是像大家讲说啊旋完一个像个样子就可以，那是不行的。因为如果说弹药在做的过程中只要有一点点的变异量，它就有可能会有膛炸的事情。就像大家也知道，像我们在你们大家如果有机会当炮兵的弹药在射击的过程中，如果说它里面灌的药它是有裂痕的，它在炮膛之内就会爆炸，那就有膛炸的机会。一般来讲，像铁壳那铁质弹药，你要在灌药之前，你一定会做检验，会做目视检验，会做仪器检验，一定不容易看到有裂痕，那个用 X 光也找得出来。可是你弹药它是一个粉状物，甚至是一个固状物，它不是金属类的，它有裂痕，你根本没有办法从 X 光或探测金属探测仪器里面去看出来。所以说我们在做那个，所以说在做军品是比较严苛的。我就去做那件事，在那个在二零厂先做了这件做旋副管旋形的事情，啊，那时还是工程官，后来又调到炮架所去，调到炮架所去以后，就你们大家有参观过，就是二零厂的炮架所，那是专门给经常有很多人去参观的，它里面就有那时候在的时候就是有五战车，就是我们现在国军的 M48H 的战车。M48H 它为什么叫 M48H 呢？它是60的底盘，48的炮塔，所以说它是一个合并体，所以它叫 M48H 战车。因为美国人很坏，
他每次卖我们东西的话，是一条牛剥好几次皮，他是下面卖一段，上面卖一段，卖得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所以就搞了非常多非常非非那那那个那个战车也是，就是这样子一个拼装体。那时候大家知道，那个战车在打的时候，它是一个很短的距离，要吸收很大的能量，所以说它除了弹簧之外，还有阀，还有油压，在那活动的，要打完要归定位，啊，所以说这是一个很麻烦的一件事情，啊，所以说那么当初我们只是按图画，它的美军提供的东西也都是有些东西未必是完整的，未必是真的，所以说造成了我们在制造的过程中非常大的困扰跟麻烦，后来还是想办法一一要克服。那个弹你不晓得，那个摇架如果说放在战车里面，你如果你是六那个战车成员的六个人，战车弹药一发射的时候，那个摇架会出声音，你们敢不敢打？没有人敢碰的，对不对？那正常正规在打的时候，这是不会出声音的，那个只有炮弹的声音之外，那个摇架是不会出声音的。那我们就那个心思，他卖你一部分叫你自己做，哎，给你那些奇奇怪怪的篮球，那篮球没有一件是对的，怎么对对不？哎，真是，他有个阀，那个阀只要一不对，流量一不对，他就没有办法规定位，他就会卡住，就会不复位，就是问题就出在这个，这往往就出在这上面。这是我在2020后来，然后就慢慢的，就是过了这段时间，好了，这讲太久了，时间剩不多了，那我讲下一张，好，我讲快一点，我在经历的业界是台湾的相邦公司，还有台湾去，我还是去过广东的花都，广东在广州台湾区的制鞋工厂，制鞋工会在有一个花都训练班受过训，好，他教你怎么样做鞋子，鞋子是怎么做的，是在花都有一个训练班，他在那边做。那第三个，我在后来这个花都训练班完了以后，进到那个台资的立德鞋业。立德鞋业在做，在广东什么地方呢？广东的番禺，番禺的话现在是广州市的一个区，啊，在那边做。他那边那个工厂里面的鞋从业人员有8000人，啊，男男女女有8000人。他做什么？就做所有哈雷机车穿的那鞋子，一双800克里鞋，还有做克拉克皮鞋。好，后来在那边待了一段时间以后，我就到台资的一个礼节公司。去做他的鞋力厂的厂长，他做什么？做菲拉的溜冰鞋，啊，菲拉溜冰鞋都是卖欧洲的，很少卖到台湾的，一般都是卖欧洲的。后来这边待的实在是太不舒服了，是吧？我就回了台湾，到了那个竹科里面有个智胜公司当资材部经理，在资材部经理，好。现在那因为待的那个地方也是深圳是不是人待的，大家以为竹科是非常有钱的地方，那不是有钱的地方，那个是在卖命的地方，那个不能干，早上9点钟上班，晚上没有到2点大概下不了班，啊，你的那个财产啊，那些物料啊，那些配发啊，那些备料啊，费的时间都是你制裁部要去面对的，还有除账，还有结算经费，还有那个什么低成本归结，都是这都是自然。好，现在后来真的没有办法，当实在带后来就到了我们学长的公司，就是你们林老师的公司，就是林正科技去负责轨道试验。下一场。好，我们这工作经验啊，工作在部我们在部队历练的时候，是最重要的是培养我们的韧性，因为你才知道说你有经过了这一段的那个磨练之后，你的韧性慢慢就会自己会发现到你怎么会有那么强，你怎么可以去面对这些问题，你以前都不知道的，你可以发现到。第二个，在陆军后勤场处的话，就是我刚刚讲跟大家协调，跟大家拜托，跟大家去沟通，这是没培养你处事的经验。那兵工厂的话，我回到调到兵工厂，这是我们中文理工学院真正的家，去你可以学到的，在你工作上可以才能够用得到，才有去可以发挥的余地。哦，到民间工作，你就可以深深体会到钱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成本就非常重要的。好了，这我在大陆工作的经验，这最重要，今天跟大家报告的。啊，在大陆工作，真的是一场灾难。啊，台资企业，它的那个台干一定不多，
哦，几千人的工厂顶多20人，已经算很多了。有些人3000人工厂才2个，5000人的工厂13个4个，我们那个工厂20几人，已经算很多了。每个月最多休一天假，有时候甚至没办法休假的。好，早上7点开早会，就副总主持，台湾的副总主持开早会，所有的干部全部开早会，把今天要发生的事情，你们各单位要做什么事情就开始报告，报告完毕以后他裁示，裁示完毕他告诉你今天还要做什么事情，你就开始，就开完早会可能7:40就开始上班，一直搞一直搞，啊，就要搞到今天的业务工作完毕为止。那大陆你也知道，事情做不完是不能走的，连大陆的工人也不能走，早上也是8点上班，可以搞到晚上11点才下来。那2个月或3个月放7天假，那要回台，可以回台湾，2天路程假。那个时候我回来之后要经过香港，香港转台湾，现在可以直飞没错，但是你的班机还都是晚上，那一天算一天，啊，那你回去那天算一天2天，那你到台湾的时候，你还要进台湾的公司，董事长还是谁会交代你什么事？所以说你一个礼拜你回台湾休假，你能在家里面能够待3天安稳坐那边就不错。那在当协理厂的时候，你所面对是什么东西？就是料的问题啊，人员的问题啊。今天下了班以后，明天这个工人会来上班，你不知道啊，对不对？那你明天缺工、缺料、缺人啊，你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啊。对，就是这，哇，这真的是搞得你心力交瘁。你不要，你在大陆上，你不要以为你可以去应付的很好。大陆不是像台湾，刚讲过，你要找什么东西，不是说你要就会有。你可能要坐车很久一样。我第一次到大陆去，我同学说他在什么地方，我一去那个地方都管。哎，我们俩不是在同一个地方，我就打电话给他了吗？打电话给他以后，我下午2点到那边打，等到他5点还没来。我说你怎么那么没诚意？又打电话，你没诚意怎么办？到了你打电话给我，我就开始上高速，就开车就出来了。我说快点快点，再等一下。他的等一下是2个小时到3个小时。不像台湾等一下是10分钟20分钟，不是的，啊，我跟大家讲个很简单一件事，大陆从上海坐车到重庆，地方都很大，坐火车要坐多少小时？坐27个小时，算是他们的快车，啊，要坐27个小时，所以说大陆现在在坐这种4纵4横的高铁，要变成8个小时的一直生活圈，做得到吗？很难，啊，大家不要太高兴。这是很难达到达成的一件事，对啊，就像讲过，产业局都非常的不完整，你想要的东西都不会有的，你想要的东西都不是说今天说明天就到了，不会的，你一定会很多事情你要在那等，大陆在等待的时间是非常长的，但是你当基层干部，当你的总经理，当你的副总经理在问你的时候，你怎么办？你没有想到，你就要去面对，面对那台湾会搬走的企业。为什么会搬？因为缺人力，他才会搬去。那些老板都是从黑手出身的，所以他的修养你应该知道，你就要去面对，你要去忍耐他对你的态度。有时候甚至3字经都骂出来，不骂这老板实在太少。下一页。好，但我们两岸人员的差异啊，这是我在那个地方所看到的。大陆的学历非常高，你会用他的学历，大概大陆大学的分配是大概是有一本大学、二本大学、三本大学、四本大学。什么叫一本？一本就一流啊，二本就二流啊，对不对？他你会用的到台湾不少会用，大概都是一本大学毕业比较多了，好，要不然就是当地的最好的学校，绝对不会找那些乱七八糟的。但是他们那些人啊，非常自我。懂的人非常清楚，你是台商，你是台干，他是那边的资讯经理。如果他那个台商不会找资讯经理去，他就到当地听他的资讯经理，就问他，他不一定会告诉你，他反甚至会整你。好，我们要小心，去的地方就是这个样子。你跟他讲的事情，他不一定会马上给你处理，可能3天以后、4天、5天以后，甚至不理你。哎，怎么办？你要怎么办？好，
就这样，他非常自我，但是他非常专注，只要他属于他的事情，他一定会做好，对不对？但是他绝对不会跟你协调性，绝对不会跟同理合作，绝对不会的。大陆就是这样，你不要以为大陆很好弄，想一下，不可能的。好，那台湾和印度比较不会，比较现在去，就新一代的去比较稳定，比较不会骂人。但是所以说，台湾的男生到中国大陆去工作的，像大家这单身一去，大陆女生都会很喜欢你，因为你们不会骂他，因为大陆女生被骂到根本毫无尊严可言的，对不对？你不去，他会很喜欢你。好，你放心，你的 EQ 会非常高，你比当地的 EQ 好太多了，真的。这我去那边，我很深深的感受。那台湾人到大陆去要注意。好，一定要放弃你自己的优越感。好，那一定要很高的抗压性，因为那边大家也知道，那边有去一个所谓董事长派一个副总那边常驻，那他会有他自己的人，那你去那个地方，你就要去面对这些问题，因为什么？如果说你负责采购的。对不对？你是采购部门的经理或采购部门的副理，他但是副总在那边有大陆自己人，他就会在面前帮你煽风点火，把你煽走之后，他可以顺势把你自己抓过来，甚至原来你把他挡掉的东西，他可以再继续享用。所以说，你要继续干，要不要干，自己把它想清楚，一定要有很高的能耐去面对这些问题。那我们在大陆上最大的市场差异就是这些东西啊。他们讲过啊，一方土养一方人啊，不同省份个性很大的不同啊。对，南方人说北方东北人觉得南方人非常没有魄力啊。东北人，大家去的话你就知道，只要跟他交往一次，一坐下桌子还没吃饭之前先喝酒。他喝酒不是拿像我们台湾拿个啤酒杯而已，他们喝酒是拿一个碗，好，一人一碗。尤其我们有到那个蒙古去的人就知道，蒙古去的，如果说你去他，你是他的贵客，他一定会给最尊荣的享受，他那个家庭一定会宰一只羊给你吃。那你进他的蒙古包之前，先喝三碗酒。台湾人去的没有一个人吃过羊肉，因为去的蒙古包从来没有吃过羊肉，为什么？基本就倒了。真的，他们就是这个样子，在那边绝对没有说大家随意是统统喝掉。那东北人、陕西人吃面呢更简单，在西安，对不对？他那个面碗有多大？大家猜得到吗？他的面碗大概有这么大，啊，一碗面上来就是这么大一碗。那个面我们看到就饱了，可是他们都吃光了。对不对？还有很多的小菜在你桌子上，就是这样子。对，它是碗比盆大，就是陕西十八怪嘛。第一条就是碗比盆大，面比袋宽，袋子是裤腰带，它的面大概怎么宽？好，它是这一直拉一直拉拉出来的，大概怎么宽？所以说大家就知道，大陆的风情非常的跟每个地方的不一样。就像你到上海去的时候，你要吃饭。你告诉他说：“先生，你给我一盘那个辣椒加酱油的。”讲了半天，他进到桌里蘑菇了很久。那你问他到底来了没有？到底有没有？有。等一下，好，等一下，果然来了。他是拿红黄椒切出来的，那种更不辣的辣椒，那更不认识我们这边的蔬菜，但是上海的辣椒，啊，上海是没有辣椒，所以每个地方去的都不一样。大陆的重点是三点，又咸又油又辣，就是三点式吃饭。啊，南方人觉得东北人太霸气啊，对不对？彼此互相瞧不起，从来没有一次会看得起人的。啊，那甚至公司更扯的就是河南人民。啊，因为中国里面，中国有句成语，你知道吗？
中国人民，中国十亿人民九亿片，十亿人民九亿片，河南人民当教练，总部设在驻马店。河南真的有个驻马店的地方，专驻马店。河南人呢，河南非常团结哦。以前我们在鞋厂，在那个广州花都那边有一个鞋厂，就在我们受训的边上。他是谁开的？大概你们大概不知道了。以前很久以前，有一个叫李雅芳，曾经在台湾，我们那一代的时候，有人他被黑道抓去拍过裸照的，闹得非常大。以前在中视拍过一次姐妹花的，他的先生开的灯在那个地方。那当初因为他先生，他生了三个儿子，他的工厂有4000多人，但是因为他先生他们年纪慢慢大了以后，他的孩子也不愿意来接。好，我知道。那所以说，这个东西一定要注意。还有中国的，那这段我们就不再讲。那中国的应酬文化，哎，这大家知道，你只要被他们一搞进去，进了房间可能就出不了门了。8点钟，然后你醒过来晚上2点，他们非常喜欢这套东西。你不要以为他不喜欢，中国人非常喜欢这东西。下一张。好，大家知道，大家要在台湾找工作，你要考虑到。现在中国的磁性效应，而且它对我们的效应有多大 ？MOU 签啊，对不对？人民币清算也签啊。现在昨天已经讲了，选中台湾银行啊，钱都通了，我们还哪样不通？大家想一想，哪样不通？现在大家可能不知道，以前我最清楚，因为我在家里面都是我在买菜，对不对？以前一条丝木鱼100多块，现在一条丝木鱼300多块，谁吃的？大陆人吃。今年的混蛋，1斤300块，1箱7500，谁搞的？大陆人搞的。我经常在做小山东跑啊，对不对？小山东的那个驾驶的爸爸在抓鱼的，他讲了，以前抓到一条黄鱼，野生黄鱼卖给台湾人吃，2000块没人要，对不对？大陆人收4000人民币，啊，谁厉害？他把你搞光了，对不对 ？MOU， 他台湾的房地产为什么这样标？大陆人在买的，对不对？芬德利钟表好像被买走了，对不对？大陆企业已经进101了 ，MOU 通了嘛，钱来了嘛，对不对？现在什么一个 carry 那个就是物流，那谁？大陆啊，被他买走了，大家看到车子一大堆新的。像你这跑来跑去的大陆人投资的，对不对？以后2个月之后，60天之后 ，MOU 这个什么清算机制签署以后，60天之后，台币跟人民币直接换算，根本没有汇损的问题。以后那更麻烦，看看接我们的机关系会更紧密，你们的选择在台湾的选择会更少。下一个，好。那我们政府一直希望归于返台商归于返乡，可能吗？台商到大陆去设厂的原因没有消失啊？为什么会在台湾大陆设厂？他需要人啊，他需要便宜的土地啊，需要低廉的电价啊，对不对？需要广大的市场啊，这些原因有没有消失？没有消失嘛。他回来开台湾设厂之后，除非他技术提升、向量改变，要不然他没有可能再回来我们台湾这块土地。他回来就是要面对这个缺工的问题，一没有人，什么事都不能做。你们会去帮他做吗？不会吧，对不对？20年前，我们是台外商进入中国大陆最好的一个桥梁。可是20年之后，我们呢，要靠着大陆啊，去进入国际市场，已经没有本钱。为什么它的量已经大到你已经没有办法忽略掉？大陆的外商公司只会听他的，不会听你的。对，大陆现在的外汇存底有3兆3000亿，大家想想看，3兆3000亿美金可以做什么？上次我看过那个东森新闻的拦截报道，帮美国国防部算过，他所有的土地、房产。飞机、船舰、设备加起来，才只有1兆9000亿美金。
如果大陆去跟他买，大陆还剩下一亿四千张，啊，所以说可以立见大陆的经济实力已经是非常强的。虽然说大家一直在看着他在总崛起之中离伟大虽然很远，但是他已经是不可忽略掉的一个世界上很强大的经济体。那么台湾，如果大家没有这些想法，就不会有机会。好，但大陆 GDP 在成长是很高是没错，可是大陆上非常奇怪，在非常穷乡僻壤被盖白屋。这次你看到云南倒了多学校，对不对？政府机关都没有倒，大家可以看到他们可以花很多很多钱盖出很漂亮很漂亮的房子。大家有机会到大陆去旅游的时候，你到一个人多看几次，很漂亮的房子一定是政府机关啊，人民法院，对不对？他的政府，他的什么什么的公安局，就这些东西，他可以花掉。一个人的年收入，年均收入不到2000块，他可以花3亿盖一栋这种房子，这是大陆的怪象，这是大家可以慢慢去看，一定有机会，一定可以看到。下一张，现在台湾已经年久了，对不对？在衰退啊，为台湾什么衰退？因为中国大陆衰退啊。中国大陆以前我们跟中国大陆是互补的，可是在衰退的过程中间变成竞争了，对不对？你看台湾所有的厂所有的企业都在中国大陆啊，他那边一衰退我们这边要衰退，一定衰退嘛，对不对？那衰退我们这边怎么办？无薪假啊，裁员啊，缩编啊，就来了，对不对？那说谁？说那些无效人力、多余人力。如果说你是个 key man 不会有问题，你是一个最重要的人，不会有问题。但是往往都是有很多低阶的劳动一定要上，第二个要铲除的。大家看你要当 P 面，还是要当低阶人力？大家想。那温家宝一天到晚说，农民工要吃猪肉，要开 LPS， 那钱从哪里来？北京的中南海会出吗？不会出吗？他会出吗？不可能出嘛。他找谁出？找你们这些失业主出啊。所以台在大陆的工作的收那个成本一直往上垫，大陆现在限电非常严重，因为大陆民生用电在增加，它的工业用电的发展是永远不够的，所以说它经常会有这个旗的红旗警告、绿旗、黄旗，它每天都有这个发布，发布以后就叫你停电，所以说台上在那边造成了很多很多成本上的压力跟交期的不确定。可是现在，美商、日商、韩商逐步都已经往大陆撤，再往大陆撤，撤离大陆，到美国去，到东南亚去，可是都看不到台上的影子。这是以后我们两岸都是很严重的问题哦，大家不要轻忽这些事情，不要任凭天下让此地有误，这种是很麻烦的。对不对？现在美国南方各州已经开始啦，采取低廉价土地低廉价格啊，对不对？供给外商设厂啊，啊，他提供训练过的工人给这些公司啊，而且他的工资是可以协商的，啊，而且他们不筹组工会，跟那些因为美国公司是最难缠的，现在美国已经不筹组工会了。对不对？他现在甚至提供非常低廉的电源，中国大陆有拉电限电的限制，每度电8角人民币，在美国阿拉巴马州提供电补3角人民币一度，所以说你大陆人去，以前王永庆的公司在美国是最大的塑料厂，现在大陆投资一个比他更大，要在市场已经开始在设了。不相信大家去查一下《商业周刊》，《商业周刊》又讲得很清楚。他甚至像韩国三星在设厂，他们的那个什么韩国现代汽车在设厂，他可以提供专用的运输工具，帮他建码头，帮他建铁轨、铁道，让他自动拉到厂里面去。所以说，美国一直想把制造业再吸回美国去，
他美国人也知道，韩国也知道，这两个中国大陆解决问题只用人海战术，在美国他的工作会有创意，会有解决问题的思维的方法，所以说这是很重要的。大家在这个地方要看到人家，要想想自己怎么样去变成一个有用的人，在这个产业的环节里面。大家常最低一点，大家常讲，大家都说，很多人都说现在是草莓族，我觉得不是草莓族，怎么会草莓族呢？为什么我们台湾都一直很多人都说大家都是草莓族？草莓族不是草莓族，因为大家太多的父母亲，太多的人都很在意，不要让孩子去受伤，不要让孩子去接触什么东西，就是怕受伤，可怕错误。可是大家很清楚，没有在错误中去学习，你不会成长。只要你的错误是致命性，不是结构性的，都是没有问题的。当然，那种错误是说你说吸毒啊、犯法，那是完蛋了，那没有救的。但是你如果错误是在工作上，只有思维上的不缜密，甚至说你有一点点的偷懒造成的失误，这都是可以原谅的。你只要改正，应该有机会。可是台湾为什么这样？因为老板都是黑手组织，你一定30、40岁，看你们这种态度，他觉得不好，他这种条件，我觉得他这是他心态的问题，这是不对的。那我们教改12年有什么结果？啊，搞出一大堆高阶，搞出一大堆大学，对不对？错误一大堆，啊，弄得大家不知道该怎么办。一个，大家很清楚啊，大家看台湾啊，对不对？以前我最喜欢在那个当兵的时候，最喜欢有新兵到我们那，最喜欢考那26个字，对不对？一考，啊，我写完没有？写完了。我说几个？我数一遍给你。他说19个，真的吗？就问他，对不对？所以说你看，他也是五专毕业的，竟然26个字母只写出19个，你就知道现在教改的结果是什么状况。而且现在没有点改变，现在还推12年国家，但再推就完蛋了。哦，还有一个，我们的教育长官、那教育官员真是没有脑筋的，一天到晚讲说大学卓越计划，大学卓越计划干什么？对不对？把所有的教育资源集中在那什么所谓优秀的大学里面，技职教育只给了3亿，500亿给大学，那你们买医生学吗？对不对？因为一天到晚讲说要提升技职教育的能量，要提升技职教育的素质，讲了半天，做的方法跟他说的完全是不对，这就是我们讲的非常糟糕。大学的出国打工适不适宜？当然适宜啊。对不对？第一个可以训练你自己语文能力啊，可以去增长你的视野啊，可以体验当地的生活，这为什么有什么不适宜的呢？对不对？每次报纸上像《金周刊》啊、什么《苹果日报》啊，讲一大堆说到澳洲打工，清大毕业生去杀猪，杀猪有什么了不起？他自己要去的，对不对？他说台湾没有工作，他自己不愿意做，他是个理专呢，他这么他要去外面那个，他并没有完全的去了解这件事情。大家不要被这些东西所蒙蔽，对不对？大家一定要注意，一定要培养眼界。眼界是什么东西？我刚刚在下面跟我们樊老师讲，如果说你把10块钱硬币放在你鼻梁上面，你永远的眼睛里面只有那10块钱。你如果他拿到打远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外面，看手背，看到你的手指，可以看到你的背景，都可以看得见，是一样道理。很多事情都是一样的。我们台湾为什么看事情没有那个一个系统是什么？就是教育、法律、制度。那台湾呢？干什么？在干什么？我也搞不清楚，对不对？每天都什么焦点新闻呢？对不对？那早上起床，大家就在玩那些焦点新闻，大家传啊、看啊、讨论，这有什么好讨论的？跟自己生活东西有什么关系？对不对？因为你的眼界要放开，什么东西会影响你？一定要社会关怀的思维。一定要知道自己在做些什么事情，对自己是有帮助的，不是去跟着人云亦云去扯一大堆有的没的。好，下一张。我跟大家报告大学生最重要的几件事：一个专业知识，专业知识的话，大家一定要有，啊，还要做成长的人生，一定要有辅修的科系。你不能说你只读了，我假设举例，你读了一个资管系，你只会资管，
资本什么时候结束你不知道，因为时间进步得太快，你一定要辅修一个专长跟你资本的配合才有用，要不然是以后是不是叫惩罚的人生。好，一定要国际观，要知道国家，你不能只怪自己，你一定要知道周遭国际甚至周遭范围发生任何一件事情会不会影响你，你要如何因应，你一定要这种想法。好，个人特质，个人特质什么？乐观啊，进取啊，好，可以那个、啊，对不对？那个新鲜人，社会新鲜人最不能久忍，就是不能自负啊，不能傲慢、啊，对不对？一天到晚总觉得自己怀才不遇啊，在宁愿在家里面当靠爸主啊，靠妈主、啊，对不对？也不愿意去踏出第一步，去找出一份工作，让自己进入社会，融入社会，养活自己，成就自己，从来不愿意做，这是最糟糕、最要命的一件事情。好，下一张，下一张。好，这是我的结语。年轻只是一种品质啊，不是一种数量啊、哦。一旦有了这种品质，就永远不会失去。自己知道自己要什么东西，自己要什么，自己能够做什么东西，好，我一定要想清楚。人的一生，选对老师，智慧一生，啊，选对伴侣，幸福一生，选对环境，快乐一生，选对朋友，甜蜜一生，选对行业，成就一生，啊，这大家自己想一想，我讲的只是跟大家分享，没有任何的别的意思，请大家多包涵，因为我今天讲的不好，时间控制也不好，我以为时间还早，讲的太多了，对不起。那今天时间，我今天跟大家报告到此为止，因为我没注意到时间，好，这我讲的也不好，真的很抱歉，对不起大家，谢谢各位，谢谢大家，非常谢谢。